Bonjour tout le monde, bienvenue dans nos cours de français accélérés. 欢迎学习简明法语教程。好，同学们，我们在上一节课初步的认识了本课当中的一些比较专有的词汇，还有一些需要掌握的动词之后呢，今天我们就一起来看课文的内容了。La vaccination.疫苗接种，那这篇文章呢，它用了一句话来引入，这句话是这样说的 Si tu veux la paix, prépare la guerre. 这也是用到了一个假设的表达法了，最简单的那种，对吧？ Si tu veux la paix, prépare la guerre. 如果想要和平的话呢，就要为战争做好准备。 Cette phrase de l'écrivain latin Véges pourrait parfaitement s'appliquer à la vaccination.这一句来自一位拉丁语的作家维格提乌斯的话，简直是完美的符合疫苗接种的原理。 S'appliquer à 在这里表示符合，对吧？那我们想一想，是不是这个道理呢？如果想要以后都不生这种病的话呢，就要先把他的疫苗打到身体里，让自己产生抗体，就相当于 préparer la guerre， 为战争做好准备这样的一个过程了。所以这里引用了这样的一句话。那这里提到的作家维格提乌斯呢，大家可能觉得他名字的翻译很奇怪，明明 Véges 为什么会翻成那么长？那因为他是一位古罗马时期的作家，当时是用拉丁文来进行写作的，所以他的这个名字呢是直接从拉丁文翻译过来的。那我们也可以了解一下，他是当时非常著名的一位军事著作家，他的著作内容呢主要是一些军事策略方面的，所以才会有这样的一句话Si tu veux la paix, prépare la guerre. 好，我们接着看下面一句。Il s'agit d'un combat où l'ennemi porte le nom de microbes et les soldats d'anticorps. Il s'agit de 关系到，涉及到，也就是说，在这个领域当中，它涉及到的是一场 combat 战役 où l'ennemi porte le nom de microbes. 而在这场战役当中，这里的 où。其实就相当于 dans ce combat， 对吧？ dans ce combat， l'ennemi 敌人那一方呢，他的名字叫做 microbe， 微生物。而守卫的战士这一方 les soldats， ils portent le nom d'anticorps， 他们有一个名字呢，就叫做抗体。那我们会看到，当讲到 les soldats 的时候，后面也是省略了一部分和前面重复的内容，对吧？他直接说 les soldats d'anticorps。但是我们都能理解，这里指的是 Il porte le nom d'anticorps. Nous allons voir en quoi consiste cette stratégie médicale. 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会一起看一看，在这样的战役当中，这种医学上的策略是如何来构成的呢？ En quoi consiste cette stratégie? Consiste en 由什么什么组成。好，所以从下面一段开始呢，它就会告诉我们关于这些疫苗接种的原理。 L'utilité de la vaccination， 首先我们看到 utilité 这个名词，它指的是用处、益处。那很明显，它是从一个形容词派生出来的名词。这个形容词是什么呢？ utile， être utile， 有用的。那么 l'utilité 呢，就是它的用处，它的这种品质。那 l'utilité de la vaccination réside dans le faitQu'elle donne à la personne vaccinée une immunité contre une maladie donnée. Résider dans le fait que. 其实我们用一个更加简单的表达来替换它的话，就是 et que， 对吧？ Résider dans 在于什么什么，在下面的这个事实 ，dans le fait que。那 que 后面的内容呢，是对于这个事实来做的进一步的补充说明。Elle donne à la personne vaccinée， 它可以给这个被接种的人。une immunité， 一种免疫性 contre une maladie donnée， 那它是用来对抗某一种特定的疾病的。好，那么 immunité 这个词呢，我们在前面已经接触过了，我们这里重点看的是 une maladie donnée， donnée 我们以前接触过它的动词形式是给，对吧？所以由它的过去分词演变出来这个形容词 donnée， 它确实可以指给予的、送给的，但是在这里明显不是这个意思，不能说一个给予的疾病。那在这里 donner 指的就是 déterminer， 一种特定的疾病，
不是随便什么疾病你都可以用同一种疫苗去对付的。某一种疫苗接进去所产生的抗体可以抵抗的应该是某一种特定的疾病。所以我们这里学到 donate 这个形容词有这样一种新的用法，特定的，一定的。那我们也可以记住它的同义词 déterminé contre une maladie déterminée。Qu'est-ce que l'immunité? 那么 immunité 这个免疫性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东西呢？它究竟是什么呢？C'est la possibilité qu'a l'organisme de demeurer sain en se défendant efficacement contre une infection. 这里对于免疫性做出了一个解释，它是一种可能性。C'est la possibilité. 怎样的一种可能性呢？可后面的关系从句对它进行一个修饰。qu'a l'organisme. 这个地方大家能看懂吗？它也是用了一个倒装的，谓语动词是 a， 所以它的正确语序应该是C'est la possibilité que l'organisme a 是机体能够有能够获得的这样一种可能性。但是因为这里主语 organisme 很长，然后谓语动词 a 只有一个字母，所以呢又给它进行了一个倒装，让它句子更加的平衡一些，就变成了 C'est la possibilité que l'organisme。 那 de demeurer sain 呢是 la possibilité 的补语，是用来保持健康的这样一种可能性。那通过什么样的方式呢？ En se défendant contre une infection， 通过抵御一种感染这样的方式来保持机体的健康，而且呢不仅是能够抵御这种感染，并且是非常有效的 efficacement。 好，我们会看到这一段当中的句子也很长啊，结构比较多，那我们再来读一遍，理一理它当中的关系。L'utilité de la vaccination réside dans le fait qu'elle donne à la personne vaccinée une immunité contre une maladie donnée. Qu'est-ce que l'immunité? C'est la possibilité qu'a l'organisme de demeurer sain en se défendant efficacement contre une infection. 那这一段呢，就对于疫苗以及免疫性来做出了一个比较浅显的解释。接下来我们看第三段。La mère peut transmettre à son enfant nouveau-né une immunité contre certaines maladies infectieuses qu'elle a contractées durant sa vie. 到这里又是很长的一句话，那么同学们来找一找这句话的主干，就找最关键的那几个词，主语、谓语、宾语。那这里可以提示一下大家，它有一个直宾，一个间宾，所以现在主语是 la mère 母亲，谓语动词呢 peut transmettre。Elle peut transmettre. 那 transmettre 呢指的是传递传播，所以 transmettre 的直接宾语是什么？应该是 une immunité， 它可以把这个免疫性呢传给，后面的间接宾语是 son enfant， 传给他的那个孩子。所以这句话呢其实就是说这个免疫性呢是有一定的遗传性的，因为母亲可以把她身上所带的这种免疫性传给新生出来的孩子。那剩下的一些乱七八糟的部分呢，都是对于这个主干来做的一定的解释说明或者是补充。那我们现在再看这句话呢，应该会清楚很多。La mère peut transmettre， 把间接宾语放在前面 ，à son enfant nouveau-né， 给一个新生儿 une immunité contre certaines maladies infectieuses。那这也是对于这个免疫性 immunité 的补充说明，它是对抗某些特殊传染病的。这样的一个免疫性。那后面呢，他对于这个传染病又进行了一定的进一步解释。Ces maladies qu'elle a contractées durant sa vie， 是这个母亲在一生当中感染过的这样的一些病。这样分析下来，这句话应该没有问题了吧？同样还是再读一遍，梳理一下。La mère peut transmettre à son enfant nouveau-né une immunité contre certaines maladies infectieuses。qu'elle a contracté durant sa vie. 好，那我们接着看后面。Mais cette immunité congénitale ne protège le nourrisson que jusqu'à l'âge de 6 mois. 但是这种免疫性呢，仅仅能够保护这个孩子到他六个月大这样的一个年纪，也就是六个月以后，这种免疫性就消失了。从这句话当中，我们应该都能够获取这样的一个信息，对吗？即使里面可能有两个词是我们以前不认识的。哪两个词呢？第一个是对于 immunité 进行修饰的一个形容词 cette immunité congénitale，
恭喜你带了，同样也是一个比较有专业性的词了。那我们这一段当中提到的这种 immunity 免疫性，它不是通过疫苗接种到这个孩子的身上的，而是从出生的时候就带有了。从出生的时候就带有的这样的一个形容词，它指的是什么呢？就是先天性的。Cette immunité congénitale 这种先天性的免疫 ne protège le nourrisson。Nourrisson 可能也是我们以前并不认识的一个词，但是我们有很多种方法可以判断出它指的是什么，就是 cet enfant nouveau-né。首先，第一种方法，它后面的 jusqu'à l'âge de 6 mois, à l'âge de 6 mois。六个月的这个年龄，那他还能指谁呢？肯定是这个新生儿了，对不对？那还有一种方法呢？其实我们学过跟他同根的很多词，比如说最先学到的是 la nourriture 食物吃的东西。还有呢，我们好像在讲到一个家庭主妇和她工作的问题的时候，说到她会去请一个保姆，一个奶妈，une nourrice。所以，它们其实全部都是围绕着动词 nourrir，它最初的意思是给人家喂奶，那后面呢就可以延伸成喂养，那再延伸一下呢，培养都可以用这个动词来表达。那我们从这三个名词里面应该也能看出一些关系吧？nourriture 是喂养别人的食物，la nourrice 给人家喂奶的人，那 nourrisson 呢，它指的就是被喂奶的那个人，喝奶的那个。所以就是小婴儿，或者叫做乳儿，还在喝奶的小孩子。Un enfant nouveau-né, un bébé。来做几道练习，巩固学过的内容。Alors, c'est tout pour aujourd'hui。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了。